现在观众们看的是武林风黄健翔张伯赛佛山站男子67公斤的比赛，红方是中国勇士林帅，那么蓝方是来自巴西的杰森。那么巴西杰森呢，这6年前开始训练这种自由搏击，而且在巴西练过这种巴西柔术，巴西柔术包括泰拳。对，我们都说了嘛，林帅之所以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很喜欢他，就是他对这种搏击的执着的追求。你像他在那个去年为了冲击中国勇士2次和谢雷打，那么第2次和谢雷打的时候，他的左手啊是这个骨折了，被打钢钉，打完说那个去年的美国拉斯维加斯比赛之后呢，包括环球之后，他就想把这个钢钉拆了，然后能够经过恢复继续站在擂台上。但是为了备战国战战的比赛，为了冲击中国勇士，他放弃了，带着伤的手，现在打着钢筋，带着伤一直站在擂台上。就是从这点说明，这个年轻的选手对这个武术搏击擂台这种执着的追求，所以回归擂台这种渴望。对，所以他那次获得这个中国勇士之后满含热泪，是代表他内心那种急切的热望。这个也透露出了很多的不容易，所以说也心里也非常的感慨。今天这个巴西选手确实很黏糊啊，巴西打能力也是非常强的。第一局的时候啊，林帅这个他一上来之后，拼得比较猛，看他第二局呢可能稍微收了收。如果说要是压着稳扎稳打看准的话，我觉得还是有 KO 的可能的。对，所以说林帅还是不能太急躁。现在林帅你发现没有，他现在以前在我们武林风擂台当中2009年来的时候，他那个左右大摆拳是很有杀伤力的，现在少了，因为更多那种很规范化那种直拳是吧，打那种那个战术，你看到没有，是吧？对，找机会。因为他这个面对不同的风格的选手，他要制定一套这个不同风格的这种打法和技战术。因为这个国外的这个选手啊，杰森呢，好像他的拳腿好像弱一点，他的膝法还是很有杀伤力的。如果这种中近距离的时候，他的膝还是跟这个林帅造成了一定的这个杀伤力。你看现在这个林帅就很难的打开，就对方这巴西这个劲特别黏，防他的膝。你怎么打，反正我就往这你身上粘，你怎么打，只要打过就粘到你身上。好，你看是吧？这一射杆非常的及时，疯子。这就是我们中国的特有的侧射腿。我刚刚打的时候我也好用了。但是他现在出来一个，就是我打完这腿之后，我下一个动作什么？那个连贯性动作，但是一直还不够。我只是不想让你上来，我剁你一脚。我们说就剁，给你剁开，别再来了，剁开。这叫堵击和迎击。对，因为刚好这个国外的选手有一个特点，他今天好像是不是太稳，老是很飘，很容易就被踹倒啊，或者堵击啊，受到这种堵击的时候，他的重心啊不太稳。来的，观众朋友们，这是武林风在广东佛山岭南明珠体育馆为您带来的武林风黄健翔争霸赛翻身的比赛，男子67公斤的比赛。哦，红方是林帅，蓝方是来自巴西的杰森，这是双方的第3局比赛。这是第3局一开局，你看没有，这个林帅就要改变一种枪，他和第一局打法完全不一样了。对，就是靠一种游动那种灵活的这种打法。因为这个时候随着他前2局的这种拼得很凶，体能随着下降，所以说这样时候国外的选手一般都是第3局的体能比较的充足，所以说第3局的要防止第3局这个杰森的这种反扑。所以说林帅还是适当的还是打一打这种防反。今天也从双方的出场就感受出双方这两种性格，两种不同的打法。你像杰森出场就慢慢悠悠的，好像是很是无助的，好像就是有点藐视，无所谓的感觉。对，无所谓的感觉。而我们看看林帅的出场很狰狞很狂啊，但是到比赛当中看到两种不同性格就出来了。你像那杰森打得很沉稳，是吧？我就站着慢慢找机会。
而林帅打起来你看着就是用车辆力很多，但是他今天我就觉得他今天这个拳法的应用还是少了一点，因为我们知道林帅在比赛当中他更多是靠他的前手拳，他拳手拳是有杀伤力的。其实林帅打了几次拳还是很有效果的，包括他的侧腿还是我觉得应该这个中远距离用侧腿，到了中近距离的时候打拳还是很有效果，但是林帅这个拳今天确实打得少了一点。我如果说打的如果说多一些这种组合拳，我觉得有可能会 KO 掉对手。你要他拳击完之后两拳到第三第四拳很少就很少了啊，对。好像是踢到裆部了。今天那个巴西的这个杰森属于就是打在我们在擂台当中属于比较这个沉稳那种打法的选手，他不是说很紧张，你看他打很沉稳，属于耐心寻找机会，但你要一个大点的机会就不让玩。而且他现在第三局的打法当中也发生一些变化，你看他前两局扑得很狠，就杰森第三局也不扑了啊，因为现在他可能也是在寻找战机，想这个一招制敌一招致命，这样的话他才能有可能取得比赛的胜利。但是时间不多了，比赛时间到，比赛时间到啊！下面宣布比赛结果，一号裁判员30-28，加球员32-27，二号裁判员30-28，加球员32-28，三号裁判员30-28，加球员32-28，比赛结果红方胜 ，United Nations 林帅获胜。